Hallelujah.
挫折有你许可，要让祝福漫过，至死痛楚，要将生命加多。你破碎我一切，却换上更多恩惠，荣耀留。
两知己先相当做过计，做出圣洁贵重的器皿，你丰富恩惠必从主浇灌我，使我瓦器里充满我的能力。我们一起唱，高举双手Lord Jesus Christ, on this Palm Sunday, as we remember your triumphant entry into Jerusalem, let us also remember the path that lay before you. 主耶稣基督，在这个宗之主日，我们纪念你凯旋进入耶路撒冷，让我们也当记住你面前已被预备的路。Fill our hearts with the humility and faithfulness that you displayed. 求你让我们的心充满你向我们所树立谦卑和信实的品格。Teach us to follow your example of selfless love, to praise you in our hearts and with our lives, as we carry our crosses daily. 求你教导我们效法你无私大爱的榜样，天天背负起十字架，在心里和生命中赞美你。Hosanna in the highest. 何撒那归于至高的上帝。Amen.
Let's confess our sins with confession prayer. 让我们一起用认罪文祷告，承认我们的罪。Merciful God, our Maker and our Judge, we have sinned against you in thought, word, and deed, and in what we have failed to do. We have not loved you with our whole heart. We have not loved our neighbors as ourselves. We repent and are sorry for all our sins. Father, forgive us. Strengthen us to love and obey you in newness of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Almighty God, who has promised forgiveness to all who turn to him in faith, pardon you and set you free from all your sins. Strengthen you in all goodness and keep you in eternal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We are the body of Christ. His Spirit is with us. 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同在。平安。Peace. 平安。向我们所怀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要叫我们将来有指望，有丰盛，有平安。All to Jesus I surrender all to thee, I freely give. I will ever love and trust you in your presence daily live. 2. Prayer for church growth and development, showing compassion and care. Ephesians chapter 4, verse 32. And be kind to one another, tender-hearted, forgiving each other, just as God also in Christ forgave you. 为教会的增长和发展而祷告，展露怜悯和关怀的态度。以弗所书四章三十二节，并要以恩慈相待，存怜悯的心，彼此饶恕。正如上帝在基督里饶恕了你们一样。As we endeavor to follow the example of Christ, a healthy church should be a compassionate and forgiving church that is faithful to the Word of God. This means that we shouldn't be focused on building the best club for Christians, but instead, finding responsible ways to show Christ's love and compassion to others inside and outside the church. We want to reflect God's heart to others.当我们努力效法基督的榜样时，一个健康的教会应该是一个满有怜悯和饶恕，并忠心于上帝的话语。这意味着我们不应该专注于建立一间最好的基督徒会所，相反，我们应该肩负责任，以不同的方式向教会内外的人展露基督的爱心和怜悯。我们需要向他人反映出上帝的心意。Pray for our church too. Pray over the ways they can show compassion inside the church. Find opportunities to show Christ to the community by serving outside the church. Show wisdom and discernment in helping others. 为我们的教会祷告，为会友能够在教会内以不同的方式展现怜悯的心而祷告，为我们要找到机会在教会外的侍奉来向社区表明基督而祷告。为我们透过帮助他人表明属天的智慧和辨别能力而祷告。Almighty God, we want to be a kind, tender-hearted, and forgiving church.
We want to show your kindness to our church family, as well as the community around us. We pray that you would show us what that means for our church. It might not be the same as other churches, and that's okay. We want to serve you in the ways you have called us. 全能的上帝，我们要成为一个恩慈、温柔、饶恕的教会。我们要向教会这个大家庭，并在我们周遭的社区展现出你的恩慈。我们祷告你能向我们展示这对我们的教会的意义。可能跟其他教会的不一样，但这没关系。我们要以你呼召唤我们的方式侍奉你。We pray that you will show us who to help. We pray that the time, resources, and donations we give to these needs would go exactly where you want them to. May they bring the results that you want. Help us to be faithful in compassion. 我们祷告你能告诉我们帮助的对象。我们祷告我们为满足这些需求而提供的时间、资源和捐款能够准确地使用在你要的地方。愿你的旨意成。求你帮助我们在怜悯的市场中心。Prayer for Church Growth and Development, New Believers. Acts chapter 5, verse 14. More believers were added to the Lord, multitudes of both men and women. 为教会的增长和发展而祷告新的信徒。使徒行传五章十四节。信而归主的人越发增添，连男带女很多。Sometimes church growth is realized through Christians moving to an area and finding a church to attend. Other times, churches grow in number through people switching to another church. But one of the most exciting and meaningful ways to see growth is to grow the church through people coming to know Christ for the first time. And what a privilege to be even a small part of someone coming to the Lord. 有时候一个教会增长是由于有基督徒来到这个地方找教会加入。另外，有时候一个教会增长是因为有基督徒从另外的教会加入。但最令人兴奋和富有意义的教会增长形式就是看到人们来到教会第一次认识基督。能参与为一个人来到主前出力，哪怕是小的参与，也是很大的荣幸。Pray for our church too. Faithfully preach the gospel. Support new believers through discipleship. Be a supportive environment for new believers. 为我们的教会祷告，为忠心的传扬福音而祷告，为通过门徒训练来支援新的信徒而祷告，为新的信徒提供一个满有扶持的环境而祷告。Dear Lord, We know that you and your angels rejoice when someone surrenders their heart to you. We join you in rejoicing. We pray that we would be faithful in presenting your gospel to others, that we would use existing opportunities and create new ones to share the hope found in Jesus Christ. 亲爱的主，我们知道当有人将心交于你时，你和你的天使会非常喜悦。我们与你同庆。我们祷告我们能忠心地向他人呈现你的福音，并利用现有的机会，并创造新的机会来分享在耶稣基督里找到的盼望。We pray that we would have many leaders and volunteers who would be part of teaching new believers about Christ. We pray that our church culture would be welcoming and supportive as new believers start their faith journey. 我们祷告我们能有许多领袖和志愿者来参与教导新的信徒认识基督。我们祷告，当新的信徒开始他们的信仰的旅程时，我们的教会文化能迎接和支持他们。In the name of Jesus, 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而求。阿们。Amen. Let's pray as Jesus has taught us.让我们跟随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一起祈祷。Our Father in heaven, hallowed be your name. Your kingdom come. Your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n heaven. Give us today our daily bread. Forgive us our sins, as we forgive those who sin against us. Lead us not into temptation, but deliver us from evil.For the kingdom, the power, and the glory are yours,
now and forever. Amen. 如果你愿意再帮我工作多七年，咁样等你同利亚嘅七日婚期过咗之后，我就将拉结许配埋俾你啦。雅各只好同意。过咗七日，拉班就将细女拉结嫁俾雅各，佢将自己嘅婢女辟拉亦送俾拉结。雅各同拉结同房，佢深爱拉结多过爱利亚，所以佢又替拉班工作咗七年。上帝睇见雅各厚此薄彼，就使利亚生育，拉结就冇得怀孕。拉结睇见自己冇为雅各生细路，就妒忌姐姐。佢对雅各话：你俾我生细路啦，如果唔系，我不如死咗佢咯。雅各非常之嬲，好气愤咁讲：令你唔能够生育嘅系上帝。唔通我可以替上帝作主咩？拉结话：你去同我嘅婢女辟拉瞓啦，佢所生嘅孩子亦可以当做系我嘅孩子。有一次喺割麦子嘅时候，里边喺田嗰度揾到一啲多情果，就拎翻屋企俾妈妈利亚。拉结知道咗，就求利亚分一啲俾佢，但系利亚好激动咁讲。你抢咗我丈夫仲唔够？唔通而家你仲要抢我个仔嘅多情果咩？拉结就对佢讲：如果你将你个仔嘅多情果俾我，我就俾雅各同你今晚瞓啦。嗰晚雅各喺田翻嚟，利亚就出嚟迎接佢话：今晚你要同我一齐瞓，我用个仔嘅多情果做代价，换嚟同你瞓一晚嘅机会。嗰晚雅各就同利亚同房。上帝亦都顾念拉结，听咗佢嘅祷告，使佢可以生育，佢就怀孕生咗个仔。拉结话：上帝已经除去我嘅羞耻。拉结将孩子叫做约瑟，意思系愿上帝加多个俾我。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我们祷告。Amen. Amen. 首先咧，同大家做一个测验先。首先跟大家做个测验。大家认唔认得图中呢个小朋友系边个啊？大家认不认识图中这小朋友是谁？嗱，而家俾你睇下佢爸爸系边个啦。爸爸 Patrick 啊。跟住我哋又睇下佢爸爸个爸爸又点嘅样咧，然后再看看这个小朋友的爸爸的样子，然后再看看小朋友的爸爸的爸爸的样子，好似样啊，嗬，长得很像哈。其实除咗长相之外咧，当小朋友慢慢大嘅时候咧，又会遗传咗父母嘅性格或者一啲嘅习性嘅噃。除了长相之外呢，当小朋友慢慢渐渐长大的时候，他就会遗传了父母的性格和习性。又同大家分享一个家庭的秘密啊！再跟大家分享一下一个家庭的秘密。其实我妈咪咧系坐唔定噶，佢坐定得太耐时候，佢会喐嚟喐去噶。其实我妈妈呢，她是不能坐的，就是不能长久的坐的。如果她坐的久了之后呢，她就开始要左右摇摆。所以你发觉我讲道的时候又是左摇右摆企不定的，所以你可以看到我讲道的时候我也是经常左右摇摆，我不能站在那里不动的。除了性格和习性或者长相之外呢，更甚的时候就是有时候一些家族的际遇呢是会重复地发生的。除了长相还有习性之外呢，更特别的是呢，家族的他这种机遇他也会重复发生的。美国总统 J.F. Kennedy 佢家族嘅男丁咧，好多都唔长命，好后生就死咗噶啦。美国总统 J.F. Kennedy 他们家中的男孩子呢，好像都不长命的，很早就会死。
李小龙佢拍戏嘅时候离奇死亡，佢个仔亦都喺拍戏时候俾道具嘅枪里边嘅真嘅子弹系射死嘅。那李小龙拍戏的时候就死亡，他的儿子也在拍戏的时候呢就被道具枪中的真子弹给射死了。今日我哋嚟到雅各同佢两个妻子、两个妾侍佢哋嘅家庭生活里边，我哋都证实我哋头先所讲嘅例子。今天呢，我们来到雅各与他两位妻子的家庭生活，也来证实以上的例子。同 Stephen 主教上次所讲的一样，他们的家庭是很复杂的，两个太太是姊妹来的。那就像 Stephen 主教上个礼拜他讲到一样，他就说这家庭的情况很复杂，他们两位妻子是亲姐妹，再加上两个太太又给了自己的婢女给雅各做妾侍，令到他的屋企好像一个战场那么混乱。再加上两位妻子又把他们自己的婢女给了雅各做妾室，所以他让他们的家庭就好像一个战场一样。雅各自己成长在一个偏爱的关系里面，雅各他自己成长在一个比较偏爱的关系中，爸爸以撒呢就偏爱大仔以扫，那父亲呢以撒他就比较喜欢大儿子以扫，妈妈利百加呢就偏爱细仔雅各，那母亲利百加就偏爱小儿子雅各。被偏爱会不会满足呢？被偏爱会不会满足？被偏爱的人会不会满足呢？那被偏爱的这个人会不会满足？雅各他没有满足到他所得到的偏爱，他追求的已是更多的爱和肯定。那雅各他没有满足于他被偏爱，他追求的是更多的爱。拉班作为父亲的他偏爱细女拉结，那拉班呢作为父亲他偏爱小女儿拉结。我们从他用欺骗的手法将利亚首先送出去给雅各做老婆呢就可以知道大约了。那你从他以欺骗的手法把利亚先送给雅各当老婆，你就已经知道了。因为拉班作为父亲在他的眼中他觉得利亚是嫁不出的，因为在拉班的眼中呢就觉得利亚可能是嫁不出去的。反而拉结呢能够去到留住雅各在拉班那里做多七年的免费劳工，那拉结呢他就能够留住雅各在拉班那边多做七年的免费的劳工。所以拉班觉得拉结呢是更加有利用的价值，他偏爱拉结。所以拉班呢他就觉得拉结他有更多的利用价值，所以他更加偏爱拉结。你看圣经的时候你觉得利亚和拉结他看不出自己在拉班心目中的评价吗？你看圣经的时候你难道看不出就是利亚和拉结他看不出他们自己在父亲拉班心中 的地位吗？明知爸爸就呃雅各娶自己，你觉得利亚先出嫁他会开心吗？您知道呢父亲就是说骗了雅各先娶了自己，你觉得利亚他会开心吗？哎呀好开心啊，爸爸真是为我了。那很开心啊，爸爸真是为我着想。不是啊，爸爸知道我嫁不出要呃人家去娶我啊。爸爸呢知道我嫁不出去就欺骗人家来娶我。你觉得拉结会满足于自己嫁了给雅各但不是大婆吗？你觉得拉结会满足于就是自己嫁给了雅各却不是那个先嫁给他的吗？除非他们各人和上帝建立正确的关系，他们是不会得着真正的满足和平安。除非他们与上帝建立正确的关系，否则他们是不会得到满足和真正的平安。他们只会不停地追赶被肯定被爱更多，他们只会不停地追赶就是被肯定和被爱更多。我们不是听着人家的故事啊，大家，我们不单单是在这里听别人的故事。虽然我讲的是雅各、利亚和拉结，其实我讲的更加是自己、是你，亦都是世上所有的人。我在这里好像听起来讲的是雅各、利亚、拉结的故事，其实我说的也是自己，也是你，也是世上所有的人。偏爱就好像一个传染病这样，我们人本身是没有这个免疫能力的。偏爱就像一个传染病一样，我们人本身是没有免疫能力的。
好明顯呢樣嘢係繼續發生喺雅各佢所建立嘅嗰個自己嘅家庭嘅裏邊。很明顯啦，這樣事情就發生在雅各自己建立的家中。雅各偏愛拉結，雅各偏愛約瑟。雅各他偏愛拉結，雅各也偏愛約瑟。重複嘅發生，困喺一個牢籠嘅裏邊。这样子的事情重复的发生，就好像被困在一个牢笼中。偏爱是不会停止的，偏爱跟住嚟嘅系竞争、争宠、争地位、争肯定，同埋要俾人睇到。那偏爱它是不会停止，它接下来它争的就是争宠、争敬、争地位，争着被别人肯定、被别人看见。等我哋一齐睇下呢个家庭发生嘅事，点样一代一代嘅被捆绑住、伤害、被伤害、交涉同埋被出卖。接下来，让我们一起去看看这家发生的事，如何一代一代的被捆绑着、伤害与被伤害、交涉和被出卖。两个老婆妻妾。爭相的跟雅各同房，為了的是要生仔出來，多些仔去堅固自己的家庭地位和得到丈夫的愛。兩位妻妾呢，她就爭寵與雅各同房，不要生兒子來鞏固自己家中的地位和得到丈夫的愛。有主動去爭的，也都有被動的受害者。有主動去爭的，也有被動的受害者。當然，利亞和拉結他們就是主動的去爭。利亞和拉結是主動去爭，他兩個的婢女是被動的被加入去這個爭競的團隊，是犧牲品。他們的婢女就是被動的被加入爭競團隊，他們是犧牲品。你們很明白的，婢女是沒有講價的能力的，他們是被動的送了去給雅各做妻妾的。那婢女是沒有說不的這個能力的，所以他們是被動的成為了雅各的妻妾妾。人的罪性，他們是有些人那一個的就是那一個的關鍵那條鏈的裏面呢，有些人是自食其果，但有些人是吃別人犯罪的惡果的。在人的這個罪性的這個鏈子中呢，有的人是自食其果，有的人就是吃別人所接觸的惡果。聖經說沒有義人，連一個也沒有。聖經說沒有義人，連一個都沒有。聖經說人若知道行善卻沒有去行，這個就是他的罪。聖經說人若知道行善卻沒有去行，這個就是他的罪了。每個人都面對一個很大的困局，每個人都會面對一個很大的困局，困在一個會繼續腐爛的牢籠的裡面，就是困在一個困難的這個牢籠裡面。就如聖經新約裡面所說的罪與罰的循環一樣。那就像在舊約的新約裡就像聖經的新約裡面講的罪跟罰的這個循環裡面，一旦慾望懷了胎就生下罪來，罪長成了就生出死亡，一個一個的循環。那一旦欲望怀了胎就生下罪来，罪长成了就生出死亡，这样子一直循环。圣经说上帝见到利亚的苦，所以使他能够生育，让他得着安慰，可以开怀，知道神眷顾他。圣经说上帝呢看到利亚的苦，所以使他生育，让他得着安慰，可以关怀，知道神看顾他。聖經亦都遲啲有講話，上帝亦應允拉結嘅禱告，讓佢有兒子。聖經也說，上帝也應允拉結的禱告，讓他有兒子。但係佢哋兩個人有冇因為而咁樣得到喜樂同平安呢？那他們兩個人會不會因為這樣子就得着喜樂和平安呢？有冇停止爭競建立和諧嘅家呢？有沒有停止爭競去建立和諧的家呢？偏愛是和競爭是沒有停止在一個五個人的婚姻的裡面。那偏愛和競爭呢就沒有停止在這五個人的婚姻裡面，繼續延續到下一代，然後繼續延續到下一代。
我哋從利亞佢所生嘅兒子嘅名，同埋記錄咗聖經裏邊同樣記錄咗，就係佢哋姊妹妻子困喺傷害同埋仇恨嘅裏邊。聖經也繼續的記載啦，就是利亞兒子的名字，然後記錄了姐妹妻子困在傷害和仇恨裡。利亞同雅各所生嘅兒子同埋女兒佢哋嘅名。那利亞和利亞和雅各他生的兒子和女兒的名是這樣子的。第一個嘅名佢叫流便或者魯本，佢嗰一個名字係代表有兒子嘅意思，係長子。那第一個名字就是流便，就是意思就代表說有兒子或者是長子的意思。第二個西面嘅意思就係聽見。那第二個西面的意思就是聽見。利未嘅意思係聯合。利未的意思是聯合。猶大嘅意思係讚美。猶大的意思是讚美。他先生了四个仔，他先生了四个儿子。经过一排之后，他生排第九的那个仔以撒加，意思是价值。那后来呢，他就又生了儿子，这个儿子他就排列在儿子中的第九，然后他叫以撒加。以撒加的意思就是价值。西布伦的意思是同住的意思。西布伦的意思是同住。个女生了个女了，给个名字他都没什么意思，叫底亚。底拿，那然后又生了个女儿，哎，生个女儿也没什么意思，他随便给个名字吧，就叫底拿。我哋唔好睇犹大嘅意思系赞美，我哋就属将阿利亚属灵化。那我们不要看到犹大的意思是赞美，就把利亚就是把它美化属灵，就属灵化利亚。要搞清楚佢赞美嘅动机同对象系边一个。要弄清楚他赞美的对象和动机是谁。不要看到西面的意思是听见，就觉得利亚很感谢神，听他祷告给个仔他。不要看西面意思是听见，就觉得利亚感谢神让他有儿子。他要哪个听到他的声音而看重他呢？他要谁听见他的声音而看重他呢？是他老公，是雅各啊。是他的老公，是他的，是雅各，并且他是与带相关的去到讲这句说话，改西面的名字是听见。然后呢，他就跟他有关的，他把西面的名字就是意思是听见。他有个意思，上帝听见我利亚，但是没有听见你拉结的声音。他的意思就是说，上帝他有听见我利亚的声音，但是他没听见你拉结的声音啊。上帝听我声音俾仔我啊，利亚，拉结，上帝冇听你嘅声音啊，拉结。啊，利亚就会以这个名字来说，哦，因为上帝他听见我利亚，所以就给了我这个儿子。那他不会去听见拉结你，所以不给你儿子。你睇下，人甚至利用上帝去到咁样讲嘢。人甚至利用上帝去这样子来攻击人。上帝唔系咁嘅。上帝不是这样的。对于个家庭里边，佢哋系有可唔可以怀孕，都系成为一个斗争。在这个家庭里面，能不能怀孕都成为一个竞争的地方。利亚有仔，但是他得不到雅各的爱。利亚有儿子，但是他得不到雅各的爱。拉结有雅各的爱，但是没有仔。拉结有雅各的爱，却没有儿子。人生，这就是人生。拉结他见到姐姐生了四个仔了，他好嫉妒啊。那拉结他就看到他姐姐生了四个儿子，他嫉妒得不得了。圣经就说他跟雅各说，圣经就说他跟雅各说，其实他就是吩咐雅各，你好给个仔我啦，如果不是我死给你看。其实就是他跟雅各说，你给我儿子，你如果不给我儿子我就死。拉结甚至将这件事去到用自己的手段去达到自己的目的。那拉结甚至用他自己的手段来达到他的目的。他坚持的去到说，这个是我的女仆皮拉啊，你跟他睡吧。
啊，然后拉结就说：这个是我的使女毕拉，那你去跟她同房。佢待我啦，咁佢生个仔出嚟嘅时候，我同你就有仔啦，可以建立一个完整嘅家庭啦。那所以他代替我，如果他生下来的儿子就是我，就是我的儿子，这样子我跟你就建立了一个完整的家庭。毕拉冇辜负佢主母嘅嗰个期望啊。毕拉呢就没有辜负他主母的希望。他生了排行第五个的儿子是但，但他们的名字是主母改的，不是妈妈改的，是利亚改的。所以他就生了一个儿子，生了这个儿子他给他叫是但，但的意思呢其实就是也不是上帝给他的名字，而是他的，而是利亚给他的名字。意思是伸冤，他的意思就是伸冤。跟住生排行第六个仔叫拿弗他利，意思是相争。然后又生了一个第六个儿子叫拿弗他利，意思就是相争。利亚觉得拉结你好叻咩？你识咁样，我都识咁样。然后拉结就其实在心里说，利亚你很厉害吗？你会这样，我也会这样啊。所以阿利亚就将自己的仆人给了雅各做妾侍，结果生了两个仔。然后利亚呢也就把自己的婢女给了雅各做妾，然后也生了两个儿子。同样利亚他去改这两个仔的名字。然后利亚他同样也给了这两个儿子两个名字。排行第七个仔叫加德，意思是万幸。那第七个儿子叫加德，意思就是万幸。跟住排行第八个仔叫雅切，意思是有福咁解。那第八个儿子叫雅舍，意思就是有福。你话如果雅各见到咁多仔嘅时候，佢可唔可以一下子讲得出佢哋嘅名咧？你猜一猜，可能要戴名牌先得。你猜一猜，雅各如果一下看到这么多儿子，他能不能叫出每个儿子的名字 ？I just said to Christina that if Jacob has family gathering.Would he have the ability to name each son's name, or they need to have a name tag? 终于拉结同雅各生仔了。到最后，这个拉结就跟雅各生了儿子。约瑟意思是增添咁解。那约瑟意思就是增添的意思。便雅悯意思是右手边的仔。便雅悯的意思就是右手边的儿子。拉结终于生仔了。拉结终于生了儿子。他得到约瑟这个这么宝贵的儿子的时候，他有没有感谢上帝呢？他得到约瑟这个宝贝儿子的时候，他有没有感谢上帝呢？没有，因为约瑟的意思是增添，就是说给多过来啊。那约瑟的意思就是增添，意思就是给多给了一个。拉结祷告得到应允的时候，他不满足，他说不够啊，给多个我。然后拉结的祷告得到应允的时候，他并不满足，他还要更多。便雅悯不是拉结原先帮他改的名来的。那便雅悯其实不是拉结给他第一开始起的名字。拉结因为生个仔而难产啊，因为拉结要生这个儿子难产。他很悲观，他将这个儿子改名便俄利，意思是我忧伤的仔。他给这个儿子起名字叫便俄尼，意思就是我的忧伤的儿子。但之后雅各将这个仔的名字改做便雅悯，然后雅各就把这个名字改成便雅悯，意思是我右手的仔，意思就是说我右手的儿子。我们不要看到右手就想起啊，耶稣坐在父上帝右边等等这些这么属灵的观念。我们不要看到右手之子就感觉到是耶稣坐在父上帝的右手边这种属灵的观念。雅各是说这个仔是我右手的仔，是我看重的，是我所爱的，是拉结临死之前为我生的仔。那雅各的意思就称这个儿子是他右手之子，是他所看重的，他所爱的，是雅拉结临死之前为他所生的儿子。在这个家庭里面，每个人和每个人都没有和谐的关系。在这个家庭里面，每个人和每个人都没有和谐的关系。每个人都想怎样可以得到自己没有的东西。那每个人都想得到自己没有的东西。
每个人都唔满足自己有嘅嘢。每个人都不满足自己拥有的东西。利亚要嘅系爱。利亚要的是爱。拉结嘅要嘅系儿子。拉结要的是儿子。利亚有儿女，拉结有丈夫嘅爱。那利亚有儿女，但拉结有丈夫的爱。你不其然会问，咁雅各有咩？那你不会不会很奇怪，觉得雅各在这个家庭里他有什么？点解一个惯于交易同埋讲大话嘅人喺屋企里边好似咁被动咁嘅咧？那么这么一个他很擅长于做交易和说谎话的人，那他在这个家里面为什么这么被动呢？佢逃离咗自己本身喺屋企做咗14年嘅免费劳工，得咗两个妻子，两个妾侍。他就逃离了自己的家庭，做了14年的免费劳工，得到了两位妻子，两位妾。7年之内生了12个仔，一个女。7年之内就生了12个儿子，一个女儿。屋企长年战火不停。然后家里面常年的战火不断。你呢？你呢？你渴望要得到的是什么？你渴望要得到的是什么？你得到之后是不是真的能满足你的渴求呢？你得到之后是不是真的能满足你的渴求呢？为什么呀？为什么？为什么得到上帝祝福仍然没有停止去相争，仍然没有平安？为什么得到了上帝的祝福仍然没有停止相争，仍然没有平安？因为他们的目标错了。因为他们的目标是错了。他们的目标不是上帝啊。他们的目标不是上帝，他们的目标是为要得住人家看到人家的肯定和人家的爱。因为他们的目标是要被人看见，要得到人的肯定和得到人的爱。当然创世纪之后继续有详述雅各他12个仔又循环的相争，但我今天不会讲了。创世纪之后呢，又继续有讲到雅各的这些众儿子之间的争竞，我今天当然不会在这里讲。但嚟到而家，我哋不其然会问嘅就系、是：咁样人生嘅牢笼有冇出路呢？那说到这里，我们不禁要问：那这样人生的牢笼有出路吗？可唔可以改变呢？可不可以改变呢？如果人冇上帝，我哋只好认命。我哋话命运真系捉弄人。如果人没有上帝，我们只好认命，我们只能承认说命运捉弄人呢。但上帝透过圣经告诉我们，祂爱我们，拯救我们，祂掌管一切的上帝。但是上帝在圣经中就告诉我们，祂是爱我们，祂拯救我们，祂是掌管一切的上帝。除非主命定，谁能说成就就成呢？除非主命定，谁能说成就成呢？人不是命运的奴隶，人不是命运的奴隶，因为上帝亲自介入雅各的人生和家庭。因为上帝亲自介入雅各的人生和家庭，上帝为雅各打开一条出路，上帝为雅各打开一条出路，令到这个家庭不再成为一个死亡的牢笼，让这个家庭不再成为一个死亡的牢笼，反而为众人为世人带来生命，反而为众人为世人带来生命。上帝亲自的成就自己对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应许。上帝亲自成就自己对亚伯拉罕、以撒和雅各的应许。万国因为你而得着祝福啊！上帝话。万国因为你而得着祝福。透过一个战争不断的家庭。透过这个。内战不停的家庭，上帝介入，上帝亲自的介入，上帝拯救，上帝拯救，上帝透过他们祝福其他人，上帝透过这个家庭去祝福其他的人。人以恶的方法去争取胜利，人以恶的方法去争取胜利，结果自己陷在自己的一个牢笼里面，结果自己深陷其中，令到其他人都同样的因为他们而受罪，也因为其他人也因为他们同样的受罪。上帝以善胜恶，上帝以善胜恶，上帝以恩典待人，上帝以恩典待人，并且透过破碎的人成就他的善，并通过破碎的人成就他的善。我们自己，我们的眼光不要一直只是看着自己，只是写出这些我做到，这些我不做到。
我们的眼光不要一直看到自己，只要看，然后自己列出啊，这些我可以做得到，这些我做不到。因为耶稣说，在人者是不可能的，但是在神凡事都能。因为耶稣说，在人这是不可能的，但是在神凡事都能。因为信耶稣的、爱耶稣的保罗，他说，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那因为那个信耶稣、依靠耶稣的保罗这样说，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我凡事都能做。信服神，跟随神，就会看到上帝的掌管，上帝的介入。顺服神，跟随神，你就会看到上帝的掌管，上帝的介入。你和我对手感到无力吗？上帝的手常常都是充满能力的。那你和我的手常常会感觉无力，但是上帝的手是充满能力的。上帝介入雅各的人生，告诉我们知道上帝这样做不是因为雅各有什么好。上帝介入雅各的人生，告诉我们上帝这样做不是因为雅各有多么的好。上帝说，我拣选你不是因为你有智慧，不是因为你有能力，不是因为你有尊贵。那上帝说，我拣选你不是因为你有多 权贵，你有能力，你有多智慧。尽管雅各是这么有缺陷，家庭是这么破碎，上帝仍然能够使用这个困在罪的牢笼的人释放出来，祝福他。尽管雅各的和他的家有如此多的缺陷，家庭如此的破碎，上帝仍然能使用一个困在罪的牢笼里的人，释放他出来得自由，释放他出来得自由。上帝拣选世上卑贱的、被人厌恶的以及无有的。上帝就拣选世上卑贱的、被人厌恶的以及那无有的。我们见到上帝的大能，我们可以见到上帝的大能。上帝通过破碎的生命，上帝使用破碎的家庭、破碎的心灵、梦想，甚至破碎的人。上帝通过破碎拯救生命，上帝能使用破碎的家庭、心灵、梦想，甚至破碎的人。因为上帝拯救，上帝医治。因为上帝拯救，上帝医治。有哪个愿意使用破损的器皿去承载宝贵的救主耶稣基督呢？谁愿意使用破碎的器皿去承载宝贵的救主耶稣呢？上帝愿意使用这些破损的器皿，因为他是恩典，永不放弃。上帝愿意去使用这些破碎的器皿，因为他的恩典永不放弃。每个人都犯了罪，亏缺了上帝的荣耀。每个人都犯了罪，缺欠了上帝的荣耀。这个是全人类的困局来的。这个是全人类的困局。看到雅各家族的故事，你可能会问，谁个能够拯救我出来这个困局？你看到了雅各家族的这一个悲剧，你会可能会问，谁能拯救我从这个人生的困局里面？仰山举目，我的帮助从何而来？像群山举目，我的帮助从哪里而来？从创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从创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唯有上帝能拯救我们。只有上帝能够拯救我们。唯有上帝能打开我们的困局。唯有上帝能打开我们的困局。并且使用这些破碎的我们成就更大的使命。并且使用这些破碎的我们去成就更大的使命。耶和华要保护你，你出你入。耶和华要保护你，从现在直到永远。耶和华要保护你，你出你入。耶和华要保护你，从现在直到永远。上帝不单止要解决我们的问题，他要重塑我们的生命，成为多人的祝福。上帝不只是要解决我们的问题，是要重塑我们的生命，成为多人的祝福。你愿意你现在面对的问题被解决吗？你愿不愿意你现在所面对的问题得到解决？不单止是这样，你更要成为多人的祝福。不单单是这样，而且你要成为多人的祝福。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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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帝要掌管啊，因为上帝在掌管。特别当生命似乎不受控制的时候，上帝要掌管啊。特别是当生命似乎已经不受控的时候呢，上帝他要掌管。因为突破生命的牢笼是上帝自己亲自的作为来的。
这种突破生命的牢笼是上帝自己的作为。你面对眼前的困局的时候，你不需要去到觉得无奈，因为上帝在这里掌管。当你面对你现在人生的困局的时候，你不需要觉得无奈，因为上帝他在掌管。不需要对着你面对的困局是低头的，不需要对着你人面你的困局而低头的。你有压力，我都有压力。你有压力，我也有压力。你有你的牢笼，我都有我的牢笼啊。你有你的牢笼，我也有我的牢笼。我们靠自己是突破不到的。我们靠自己是突破不到的。谁愿意一代又一代将人自己困在里面得到释放？谁愿意一代又一代的人都在困在其中得不到释放？然而靠着我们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已经得胜有余。然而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已经得胜有余了。圣经告诉我们知道，也都是我们依靠上帝的这一种的经历，就是每一个基督徒都可以见证的真理。靠着我们的主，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事上已经得胜有余。圣经告诉我们，也是我们依靠上帝的经历，每一个基督徒都可以见证上帝的真理，就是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得胜有余了。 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我们祷告。 Amen. Amen.
Welcome to St. Matthias to worship with us today. 欢迎大家来到圣马提亚堂，今天和我们一同的敬拜。We also welcome those who will worship with us tonight at 8 through our YouTube channel. 我们也欢迎今天晚上八点钟会通过油管这个频道来跟我们一同观看我们的敬拜的这些朋友们。Please enjoy our announcement. 那请观看我们的通告。
We will stand and receive the blessing from God. 让我们站立接受上帝的祝福。May the peace of God, which passes all understanding, keep your hearts and minds in the knowledge and love of God and of His Son Jesus Christ, our Lord. 要愿全能的上帝、圣父、圣子、圣灵的福站在你们中间，永远与你们同在。Amen. Amen. Go in peace to love and serve the Lord. In the name of Christ. Amen. 让大家同声说 Amen. Amen.